千行，至尊忙到了，我们兄弟就此告别。嗯，阿宝，嗯，你现在安全了。等一下呢，千行哥哥带你去见你的亲爹。你要记住，做人做事要对得起自己的良心，知道吗？我怕。怕什么呀？这是你家，有什么好怕的？ 里面我一个人也不认识，我不知道他们会不会欺负我。<笑>这里面呢，没人敢欺负你。你看，我们以前也不认识，现在处的不也挺好吗？藏风，我看我们还是陪阿宝进去吧，有熟面孔在，他会更安心的。依依姐姐说的对，你陪我进去嘛。嗯，千行哥哥是我的结拜兄弟，他会保护你的。 好吗？阿宝，不用怕，我会保护你的。去吧。啊啊！千行，你怎么了？我的眼睛怎么了？是不是毒性发作？该怎么办呢？藏风，没关系，我还支持得住，我的师父一定有办法解我的毒的。要不然这样吧，依依，我们陪他们进去吧。嗯，阿宝。